晚上的6:30，欢迎大家来到新北市三重区大台北都会公园，有一个新北市的旺来来祈福灯会，有很精彩表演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哦。当天晚上我们有王世贤、李千娜、徐富凯、曾心梅、黄靖伦、林宇轩、宇宙人带来精彩的表演。相关活动讯息请搜寻新北市政府民政局或是三重区公所网站。